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盼到了15号的供暖，结果整出大事了。电脑冬天暖气跑水了，开不开机？硬盘已取下，内存一条8G，看能不能维修。我盲猜它应该是今年冬天啊试水的时候漏水了。你看11月15号供暖，11月19号机器就到了，不会是去年跑的水吧？要去年跑的水，那你这机器就报废了啊！来，我们看一下严重不严重。拯救者 Y7000 2020，看着还不错哟，电池都已经断电了。哎，怎么还把这个卡扣给关掉了？这是干啥的啊？这是硬盘的，它反正也没有机械盘，这也没装硬盘哦。看样子不少哎，这个位置有腐蚀痕迹哦，搞这个鬼样子了。刚好还在键盘接口上，键盘有没有事儿？哎，排线这边还好啊，有希望啊！你看原封标签都在，说明机器没修过。哎呀，完了，这都长毛了。那个没事儿，这排线这位置看着，我去，这电容都烧糊了。不是说的跑水吗？不是泡水啊！要泡水了怎么搞？哎呀，这个严重，真的严重啊！这一片一片的，主要是面积太大了，几乎所有的地方都有。这一片，就是整个前后哇，这一片，然后废了。这个进水几乎涵盖了主板的所有位置啊，正反两面没有一个地方逃脱的。我们先清一下吧，清洗一下，简单给它冲个澡之后，我们现在测量一下，3伏5伏都不短路啊，这是好事儿，还有希望。别看这个腐蚀的地方比较多，没有烧的特别短路这种啊。你看它这个电容烧这么严重啊，它直接烧穿了，就相当于烧断了啊，所以它还没引起短路，但是我把它去掉吧。通电啊，先看一下这电流，还不错，好像有待机，没有，那应该就只有一个线性电压。来，哇，线性都没有吗？这待机电流从哪儿来的？干啥去了？哎呀，连保护隔离都没给我整过去啊！那我还说有待机，从哪儿来的待机？刚不是说好了不短路的吗？就是不短了，那保护隔离为啥不过？哦，问题在这儿啊！这一片，这刚好是充放电电路，所以它保护隔离都不过。可以看一下啊，这儿有2个保护隔离的管子，这边应该是20伏，这边也是啊。你看第一个管子都没过，后面全部没电压啊，先把它修出来。这也叫搬板啊，局部的把这一片腐蚀的全部给它搬掉。灯亮了啊，0.5了，电流可以了，上了一部分啊，但这个你想立马上岸肯定是不可能的。1.2 内存，5伏，3.3，桥的，显卡显存都有了啊 ，CPU 这边没出来。现在电流来到了 0.4， 所有的供电啊，除了 CPU 供电，其他供电全部都有，看到没？这是 VCC IO 啊，这是 VCC SA， 你看瞬间也有啊。看一下 SYD， 也有波形了。其实 CPU 供电瞬间也有一点，咱看一下，看到没？所以说，果断的干 CPU。我估计它 CPU 应该也是有进水。之前这个 CPU 供电芯片这个附近啊，有这个腐蚀的痕迹。这个位置，先把 CPU 拆掉。来，换完 CPU 开个奖。漂亮啊，都到了1安多了。哎，说实话，这个 CPU 拆下来，下面一点水渍都没有啊，我都开始怀疑了。说明还是得相信我们测试的数据啊，对自己有信心。我测出来的结果感觉就肯定要干优吧。
但是我拆下来 CPU 里面一点水渍都没进，还是干废了。1安多，这又调内存啊，接上内存再跑一下。之前0.4，现在第一下能上到0.8，然后再上一遍啊。我去，1.7呀，1.8，不跳啊。啊，跳了，回跳了。游戏啊，接屏。哦，还接不了屏。看啊，它这个频线座这儿坏了，频线也坏了，这还有点麻烦。你看这频线座断了好几根针啊，这几根针腐蚀断了啊，都没引脚了。这下面腐蚀的也很厉害，断了3根针。座子换好，但是啊，频线也是坏的，频线肯定是要换。但是频线我倒不担心了，我担心的是屏有没有搞坏。你看这频线座子坏的特别严重啊。手里竟然没有一模一样的频线，也没有一样的机器，我只能硬着去修一下它的频线啊。本来这个频线这个东西我是不想修它的。这儿腐蚀断了2个引脚，主要我想现在试一下这个机器好没好，所以一定要把这个频线给它搞出来。按屏，嘿嘿，哎呀，按屏，看到图像没？按屏是屏的事儿还是主板的事儿？发现频线还有断线啊。本来是打算换个频线的，结果没有，没办法，逼着我去修。再试一下，因为刚我找了一个屏，也是按屏。哦，好了，屏没事啊，屏没事。哎，那等于是屏白拆了，频线也没换成，反正接上也能用，那咱就不换了。把这一期腐蚀比较严重的，虽然现在没坏啊，也把它换掉。像这个电容啊，还有这个上管，都尽量把它处理好。像这种腿儿发黑的啊，引脚发黑的，你要不换的话，在使用中特别容易坏。剩下的问题看还有没有问题，如果有问题，那也只能是测试了才能测出来。你看它这个进水之后啊。电路上放电厉害啊！你看 ，BIOS 电池变成了0.09了。哎，它不会真是去年暖气跑水坏的吧？放了1年吧？3.2，换个新的。没有硬盘呐。有时候修机器都不带硬盘啊，我这测试硬盘估计都丢的差不多了，所以我弄了个尾巴，下次就不会忘了拆了。放心，亮机肯定是没有问题的。打保票，因为它没发硬盘来，我们装了我们的硬盘，然后进系统之后呢，把驱动补了一下。目前看好像一切都正常，来看一下啊。机器配置一般啊 ，i5-10200H， 显卡是1650 钛啊。你包括声音呐、无线这些啊，充电过，其实之前我也试过了，是可以的，但是我没有。声音正常，电池我没装，我试了可以充电。键盘我也试了一下啊，没有问题。你发现没？这个进水的机器啊，坏什么东西真的一点谱没有。你看它这个大面积进水，最终我们还是比较顺利的修好了。我总结了一下，这个修的比较顺利，有这么几点。第一个，它可能进水的时间不长，而且它有一个比较加分的项啊，就是把电池断电了。这个对主板保护的作用比较好啊。还有就是这个机器确实是一修，我们拆开的时候标签都在啊。整体来说走的还是比较顺利啊。虽然说这个坏的件儿还是不少，包括接口啊、频线呐、这个 CPU 啊，还有这么多供电的，但是整体一点弯路没走啊，顺利修下来了。